笑出内伤的穿帮镜头，火凤凰一肚子赘肉，刘亦菲背后露了傻，一部电视剧或者电影都是由万千的镜头拼接而成，而在镜头下难免会出现一些差错，有时候影视剧中的一些穿帮镜头实在不忍直视，不知道是导演真的没发现，还是悄悄留给观众的福利。二，在《西游记后传》中，里面有一幕是孙悟空与牛魔王决斗的画面，但是在打架的时候有一个特写镜头，但是发现了一个重大的问题，就是这个孙悟空的棒子怎么还被打弯了呢？三，这一幕大家应该都不陌生，没错，这个人就是《如懿传》里面的西娘娘，乍一看好像并没有什么不对劲，可是仔细一看，娘娘你可真是调皮啊，耳环上的米老鼠可太可爱了。四，看画面明明是古代戏，可是这位太监的脚边上是什么？怎么会出现一个手机呢？五，大家在关注神仙姐姐超级温柔的笑脸的同时，抬头一看这极具现代风格的建筑框架，难道是影城里面还没有完工的建筑吗？